赛罗大哥，别追我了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，大不了我把我的马桶车赔给你好不好？你这个坑货，谁要你的破马桶车？看我把你变成大鹅！变！赛罗大哥，别生气了，我把我的汉堡也送给你吃，再送三朵小鲜花给你，你消消气，把我变回来好不好？贝利亚到底做了什么坏事，让赛罗这么生气？原来就在昨天中午，赛罗正在擦拭新买的跑车，没想到贝利亚刚好来串门。赛罗大兄弟，你这跑车可真酷呀，能不能借我开两天？我也想在我的怪兽兄弟面前炫耀一下。贝利亚，你想都不要想，这可是我送给格丽乔妹妹的开学礼物，我自己都没开过呢，就你这粗手粗脚的家伙还想借门都没有，真是个小气鬼，借两天玩玩都不肯，我诅咒你开学考试的林丹。转眼到了晚上，赛罗怕贝利亚半夜偷偷跑来偷自己的跑车，就在车旁边搭了一张床睡觉，心想这下应该没事了。赛罗这个家伙应该睡着了吧，这家伙真是可恶，竟然睡在车旁边，我要是发动汽车肯定会把他惊醒的，这可怎么办？有办法了，我用我的黑暗烟雾给他催眠一下，让他一觉睡到大天亮。赛兔子，你就在这里慢慢睡吧，我要去兜风了。兄弟们，都来看看我新的跑车帅不帅。贝老大，这跑车真帅，你借我耍几天行不行？这不借不借，这是赛兔子的车，可不能借给他。兄弟们，今天就聊到这吧，我要开我的跑车去兜风了。这下完犊子了，新跑车被我撞成废铁了，我把我的单车开过去给他，单车换跑车很划算吧。第二天早上，赛罗一觉醒来，发现自己新买的跑车变成了一辆单车。天哪，我的跑车呢？我新买的跑车怎么就变成单车了？这可是我送给乔妹妹的开学礼物啊，肯定是贝老黑干的，昨天就只有他见过我的跑车。贝老黑，鬼鬼祟祟躲在这干嘛？看来就是你把我的跑车换成单车了是不是？赛罗大哥，别追我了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